今日话题，欢迎收听由钟迅和高宁为你主持的今日话题。洛杉矶的这个野火呢，在经过了2天的燃烧之后呢，似乎没有减弱的迹象啊。这个尽管唯一的好消息是风速有所减弱啊，但是呢，现在灭火的情况呢还是不容乐观。然后看今天早晨更新的数字呢，是说在洛杉矶这几场野火当中呢，大概目前啊已经有2000栋左右的建筑物被烧毁了，这里头大部分是住家啊，就是个人的家庭的这个房屋。那么当然还有一些商家啊，包括有的是这个学校，有的是餐馆，有的是其他的企业啊，也就被烧了。非常的这个惨哈，这是洛杉矶有史以来大概是损失最大的一次了。但是死亡的人数并不是很多，而且现在报道呢是有5位这个罹难者哈，就是在火灾当中丧生的人，而且都是在 Eaton 火灾这个地方，就在我们 Pasadena、Altadena 这个地方哈，有一个听上去挺惨的一个就是一个家庭成员吧，他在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是说，他们家里头的一位就是不愿意离开家的这个人呢，被烧死了。在他烧死的时候呢，手里还握着一个那个就是水龙头啊，他可能是在家里头附近，要在附近的这个就是房顶上啊、房屋上啊，或者是前面的草坪里啊，要浇水，看看能不能保住自己的家。结果没有想到家也没保住，他自己也被这个烧死了。当我们说到火的时候呢，有的时候因为有所谓隔岸观火呀，所以有误解。这个误解呢，就是当我们看照片、看视频的时候呢，我们看到的是熊熊的烈火，但是你可能不知道的是，这个熊熊的烈火在干什么？它在吞噬空气中的氧气啊。所以当这个烈火向你逼近的时候呢，你拿着一个水龙头对着它冲啊，小火问题不大，但是大火你本身就窒息了。当这个大火步步逼近的时候，同时我们对它还有一个误解，就是它的速度，总是觉得这个火嘛，就慢慢烧呗，它还能走路啊？对，这个火不光是能走路，它还能飞，就是你理解成为这个速度。所以再一次强调，就是如果收到政府说的必须撤离，这个叫做mandatory evacuation 的时候，必须撤离，不能抱着侥幸的心态。这是一点要跟大家讲，同时也给大家更新一下，就是现在呢，火势某一些地方是有一小点控制，由于风速没有那么大了，也有一些帮助，但是基本上呢没有大面积的控制，而且还多了2个火，从4个变成6个了，而多的那个火呢，有一个就在好莱坞啊。对，我们对好莱坞了解就是按着手印的那个地方，有脚印的那地方，有明星五角星的那个明星大道，就在那儿，不是烧的这个街，就在那个附近，所以整个的这个明星大道都在威胁当中。所以这一次啊是特别的麻烦，因为我们在加州生活，我和高宁都差不多30年，超过30年了，超过了。那无数次的火，还有地震啊什么之类的，说实话，没有一次觉得离我们这么近。我说的我们指的电台了，因为高宁你现在至少还没有，也估计也不会到你那个居住的那个地方去。对，但是对我来说，这是最近的一次，对于洛杉矶的居民来说，也是最近的一次。以前也听说过马里布啊什么这些地方，但是连市中心这种地方，连好莱坞这种地方都被烧到。这个呢，在英文中有一个表达法叫 up close and personal。这个 up close and personal 是什么意思呢？就是离的近距离啊，如此之近，以至于你的很多的细节我都了解。有一个电影是1990年代的电影， Robert Redford 和 Michelle Pfeiffer 演的，就叫 Up Close and Personal， 当时给翻译成曾经你爱过我。他这个成语对我来说特别的贴切。这一次的着火贴切在哪里呢？就是我已经直接认识这样一个人，他家没了，就是这么样的近。我有一个朋友是住在波士顿啊，他是一个印度人，他每一次从波士顿来，我得去接他。到哪儿去接他呢？到 Altadena 啊，他住在 Altadena 一个人家里面。
因为他没有车，去接他，吃个饭见个面，就是这么一个情况。他昨天打电话告诉我，他说你记不记得我住的那人家，你常常开车来接我那个？他说整条街都没了，就整条街的这房子没了。还有一个奥特蒂纳这个地方有一个著名的景点，叫做圣诞灯展。对，有一条街，那是每年那个圣诞灯，那绝对的是火树银花呀。对，我不知道你去过没有？去过啊，对吧？在洛杉矶都去过嘛？对，都应该去啊，因为它那个布置的这个美轮美奂。对对，140年历史，烧了。这条街叫 Altadena 这个城市，现在只要一说谁住在那儿，那立刻你就想赶紧说你家的房子怎么样。那我们公司有一个保安人员，他住在 Altadena， 昨天告诉我们他家房子没了，就夷为平地了。所以这就是叫非常的近，而且越来越让你理解，现在我们在做节目能够闻到的那个烧焦的味道，都在提醒你，就在旁边。对，这个确实是啊，在前2个星期的一个周末，我还去奥特蒂纳的一个朋友家里边去吃饭去啊，受邀请一块儿去聊聊天什么的，然后喝茶，然后他就住在奥特蒂纳，而且是比较靠山的那个一个社区里头。那危险吧？对，就挺危险的。在前天晚上，我就发一个信息说：“哎呦，你们家住在这个奥特蒂纳，好像我看到好像是这个火势啊，就在奥特蒂纳爆发出来了，有没有影响什么的？问一下。”他说受影响，他已经早就离开，因为第一批接到警告，疏散了，离开了，人是离开了，到这个朋友家去了。但是他家里头到底怎么样，现在还不清楚，因为没回家嘛。但是就是昨天我看那个火势图的时候，因为它有一个区域哈，就看这个火是不是包围在这个区域里边，他家就在这个区域里头，所以能不能，当然不是说区域里边的房子就全烧了，不是这样啊，它是要看你的风向，要看这个具体的情况，所以还是希望他那个房子就是整个社区可以保护下来，否则的话真的是非常惨啊，这个是有很多人世世代代我看接受采访的好多人都是我三代人在这儿住了60几年，看着儿子孙子在这儿出生长大什么的，结果一下子把他们整个家的恨不得是3代人的记忆，等于是全部烧毁了。对，这个其中就包括了 Billy Crystal， 这个人大家应该很熟吧？他主持了8届奥斯卡吧，还是多少啊？他是一个美国的喜剧明星啊，他就说了，他说我的房子没了，他说这个房子是我1979年的时候就住在这里，在这里面我的孩子出生长大，我的孙子辈都是在这个房子里面长大，可能常常来看看姥姥姥爷啊什么之类的，他们对这个房子，他说这个房子的每一个角落都有一些爱的回忆，没了。这房子 Paris Hilton， 这大家知道吧？对不对？希尔顿酒店的继承人曾经是在美国的电视上风光一时，在大众文化当中也是扮演了一段时间的角色，现在又卷土重来了，还演过电影啊什么之类的。他房子当然就不止一个了，但是他在马里布的那个房子没了，他也说，他说这个房子是我的儿子凤凰，他儿子叫 Phoenix， 是刚开始学会走路的时候迈出的第一步是在这个房子里走的，没了。我不知道她结婚了没有啊？她的男朋友还是老公我们在这里都有非常美好的记忆。那么很多人都是这样，我们还是这个就有的时候隔岸观火是一回事，当你家的房子真的被烧了是另外一回事。我连想都不敢想。对，就是我的房子，我的家，如果被烧的话，被烧为平地的时候，那是一种什么样的景象，知道吧？它不是在媒体报道当中的一个数字，它对你的从这一刻开始的后半生，都直接的影响的。当你一会儿呢，我们给大家稍微讲一小点这个保险这方面的情况，但是没有保险能够拿回你的房子来。没错，那这不光是房子，这里头有多少的记忆，这里头有多少的值得这个珍藏或者是留念的东西。你离开家的时候都是非常匆忙的，基本上都是
就是没有办法把家里头应该带的东西带走，你根本没有时间去整理，因为确实是没有准备好，所以呢。有准备也不行啊，对，你能带走多少东西啊？对，可能你接到疏散命令的时候，你家墙上挂的那个400万美元的那张画得带去吧，对不对？不过像那种400万美元的一张画，那个都有保险了，没错，那个就不是活险了，就是这张画本身就是有保险。你比如说被偷了呀，或者是怎么样都是，但是。哎呀，不说了啊，这个从一个花瓶到一张画到你就说吧，对不对？那坦率说呢。在某种意义上说，这些都是身外之物了。对，况且就是说，一张画的这个价值，可能它不一定是用金钱来衡量啊，有很多的东西，对，有很多东西，对一个人来说，这是比如说是值200万，对另外一个人来说，这是他一生最美好的一种回忆，或者是珍藏的一个记忆。对啊，那你要这么说，那挂在墙上那400万那张世界名画，它的价值可能不如你的儿子画出那歪歪扭扭那个第一张画，对不对？你把它给裱起来，那都是当然。这个呢不用多说啊，大家都理解，谁没有个房子啊？甭管是租的还是买的，谁的房子里没点自己的东西啊？所以这一次的这个火，我再强调，它就是 up close and personal， 就是真的让你感觉到怎么这么近这一次，然后对我们的影响怎么这么大。今日话题，欢迎您继续收听由钟迅和高宁为您主持的今日话题。这段时间我们讲的就是洛杉矶的这个野火哈，现在这个野火的面积不断在扩大啊，在这个Pacific Palisades 呢，它好像已经烧了17000多英亩了。那么在这个Eaton 呢这个地方，就是东区啊 Pasadena、Altadena 这方面，就是离华人比较近的这方面呢，已经烧了超过1万英亩了，还10500英亩、10600英亩左右，所以。2000栋建筑物受到影响，那么停电的人数就更多了哈。我看今天的报道呢是说，在加州整个加州呢是42万5千个用户失去电力啊，但是你如果看那个分布图的话，绝大部分可以说90%以上，99%恨不得是都在南加州，都在洛杉矶这个地方啊，就是你火灾的这个区域你就不用说了，肯定都是哈，包括。这个 Arcadia 什么 San Gabriel 的有一些地方也有停电的情况。你停电，你很明显你就开车，我们来开车上班的时候到 Pasadena 上班，沿途有好多地方就是红绿灯都没有了，就是必须要停每个地方都要停，然后再走，都是变成这样了，那就说明当地停电了嘛，连交通灯都没有。尤其是下班的时候，下班的时候，你从 Pasadena 这个地方。像我呢是往东边开，越开越黑，没错，对不对？因为过去两边都是灯火通明的嘛，就黑了。刚才一开始就说这一次的火，我怎么觉得离我这么近？停电就是其中之一。是在过去的30多年里面，哪有说一次什么山火呀或者哪里让我这儿停电的呢？我在美国整体的全美国啊的生活，说停电2天，从来没有过。没有，对。我在美国是第一次。停电2天，直到昨天晚上，我忘了是几点了，10点还是几点，我都想说睡吧，对吧？因为漆黑嘛。对。结果啪的一下来了，就整整的超过2天吧。当然，我的那个停电呢，那个区域不是因为叫做为了防御性而进行的停电，是确实后来我才发现有棵树把那电线给压断了还是怎么样？这完全是一个事故性的，但是呢，没有办法，他人手没有，这爱迪生他也没有100万个人啊，哪儿断了？你可以想象有多少电线被影响了，被吹断了，或者电线杆子被砸了什么之类的，所以他没有这个人。后来来了，我看见了，而且就因为离我住的不远呢，我看见怎么回事了。哦，是这个树把那电线给压了，但是这个树呢？他说还不能修这电，因为先得做第一件事儿，叫做砍树，不是把这树砍了，先把那个树枝砍了。对，所以他派来第一个团队是来把那个树枝一个一个砍半天呢，大的、小的、粗的、细的，走了这个团队，然后过了不知道多少小时，那个电工才回来。所以不过从昨天的这个情况来看呢，就是就是市政管理啊什么的还是蛮迅速的，大家都是尽量的想要
把市容啊给它做好，然后把这个对居民的影响呢降低到最低的程度。你看，昨天我们来的时候，我上班的时候还看到很多的树木都倒在路上啊什么的，但下班的时候基本上都清理掉了，哎，都清理掉了。所以今天早晨的时候，那交通什么的都恢复正常了哈。所以这个就相当的有效率了。那同时其实洛杉矶的这个消防员啊，这2天可是累着了。这2天他们是说了，已经到了没有办法再应付新打电话来说，哎呦，我这个路边又出现一个小的火星，或者又开始冒烟了什么的，他们已经没有人手去应付了，已经到了这个程度。所以，加州的这个消防局，我看昨天的新闻报道是说，已经开始四处求救了，在那个像北加州、像这个新墨西哥州、像奥勒冈州、华盛顿州，全部在附近的地方全部在求救啊。他不光是求救人要派到洛杉矶来。我看昨天报道是说，新墨西哥是派了什么200辆消防车啊，对，就夸夸夸的，哎，就全部飞到这儿来，或者是开到这儿来，然后帮着来灭火。因为从目前的状况来看，这个加州的风速是减少了，风力是减小了，但是火还没控制住呢。Eaton 的这个火场和那个Pacific Palisades 这个野场是零控制啊，基本上还是在燃烧着呢。只不过现在是有效的给它就是有控制的燃烧，就是让它在那个人比较少、没有居民区的这些地方，把那个枯树叶啊什么的，这个植被啊什么的让它烧掉。那些地方烧完了以后，它那个燃料没有了以后，火自然就会灭哈。大概是现在是朝这个方向在走着呢，但是还是需要更多的消防人员来帮着一起来把这个火扑灭。对，因为这一次火离人太近了。顺便说一下，我们洛杉矶举世闻名的那块大牌子，白字写着好莱坞，对，现在都面临危险。此时此刻正在密切的关注，如果把这个烧掉了，那这个一下子就可以怎么说呢？这可能应该是现在刚刚2025开始啊，对，这可能是2025的一个极为不祥之兆啊，对，一个极为不好的这么一个开端啊。所以我们在这段时间呢，会比较集中的讲这个火的事情。那么接下来就发生这样一个情况，这个几乎是可以预想到的，老百姓愤怒无比。你刚才说的什么市政管理啊什么之类的，很多的民众就把气呢发射到政客的身上了。也就是偏偏在这个时候，有2个人就首当其冲，被老百姓啊盯上了。一个是洛杉矶市长 Karen Bass， 一个是加州州长 Gavin Newsom。那么我们分别来看看这2个人。首先呢 ，Bass 叫做不敢抬头。怎么叫不敢抬头？这个不是比喻的说法，是直接的说法。因为着火的时候他不在。这个火警呢，风警是礼拜4发出来的，国家气象局上个礼拜4，对，上礼拜4说将有圣塔安娜焚风袭来，而且这一次风力很大等等。礼拜4发的，礼拜6，市长坐着飞机去加纳了。加纳是非洲的一个共和国，他去干什么呢？他带了一个代表团去参加那个地方的黑人总统就职典礼去了。接下来呢，礼拜1、礼拜2大火熊熊。他人不在，他这儿有一个代理市长，由这个代理市长处理，就是市议会的议长。对，那我刚才说他抬不起头是什么意思呢？他火急火燎的往回赶，他先坐了一个军用飞机赶回到美国首都华盛顿，这个就是政府的呗。然后再从华盛顿坐民用飞机回到洛杉矶。一到机场，下午1点，一下飞机，那记者就团团围住了。围住了以后，就连珠炮一样的把问题扔上去了。其中有一个记者就是说：“请你向我们洛杉矶市民道歉，你在这种时候去海外参加聚会去了啊！你不管是总统聚会还是什么聚会，还是生日礼，你去参加这个去了。”但是这个记者忘了一件事情，在美国这个年代，政客道歉这件事儿已经没有了，没有政客会道歉，道歉意味着政治生涯的结束。上一次一个政客道歉是卡特，
对不对？我们还给大家播放过录音，这是他的人品的问题。所以整个的问题的过程当中，市长 Karen Bass， 我们看到的媒体报道说不抬头，不敢看这个记者。下一个问题问得更狠，说明知我们这个地方有野火的危险，为什么你削减消防预算？哇，这个问题怎么回答呀？对，说他听到了吗？他没有聋啊，他当然听到了。他怎么回答的呢？当然是不语啊，假装没听见，就说下一件事了。既不回答这个记者的提问，也没有回答任何的提问啊。就是在这个一下飞机的时候，人问了他以后，他第一是不能回答，确实他也没法回答，他怎么回答呀？然后第二就是避免他这个报道是说避免目光的接触啊，基本上是低着头，就这么心事重重的这种样子吧。但是当然他旁边的这个团队啊，他的这个幕僚长啊，其他的人呢，帮他打圆场，说是尽管市长不在，但是呢，他是一天24小时都和洛杉矶的这个有关部门的负责人在通电话，就是等于是远程了解情况，或者是这个指挥这个当地的这个情况啊。确实在礼拜二火着起来以后，他是发了一个。当然，他是在非洲啊发了一个，或者是在回来的路上发了这么一个通告啊，就是紧急就是宣布洛杉矶进入紧急状态，然后赶快呼吁民众从那个危险的火灾区赶快撤离等等哈，他是发了这些东西。但是问题你在远程发这些就是进入紧急状态或者发各种各样的这个指示啊之类的东西，和你在现场指挥是完全两回事嘛？对不对？发那个我也会发呀，就这东西就拿手个打字就完了嘛。就是说，政客的问题就在这儿。你看，有两个我们记忆非常新的，一个是 Newsom 在疫情期间参加了个生日聚会，对不对？跑到那个 French Laundry 这个餐厅里去，结果差点被这个罢免啊！他已经被罢免，就是没有通过而已，对不对？对，就这个就是那么一个生日的聚会。还记得 Boris Johnson 吗？就没了。对，英国首相在疫情期间，对不对？在他那儿后院里开了个聚会，你让我们不出门啊？你这个封城，您那儿一边喝着酒，嘻嘻哈哈的，没见人戴口罩，所以这就是这样啊。所以现在 Karen Bass 轮到了，而且这市长啊，还真的是要为下一个问题做一个答复，说这消防栓里没水了。对。你哪儿没水都可以，那消防栓里怎么可以没水啊？消防栓知道吗？就是大家开车路边那个大粗的那个，对不对？叫做 fire hydrant。什么？我们考驾照都说车不许停在靠那儿多少，对不对？对。消防栓里能没水了？当然，消防局有些解释，说什么用水量是平常的4倍啊，什么之类的。但是你知道吗？老百姓不接受这个，他是不接受的，因为当你告诉我消防栓没水的时候，我怎么能接受？对不对？那你知道某一些时候你用水量大，那么你当时安这个消防栓的时候有没有考虑到这个呢？那么在安的时候，我就问你，某一些火需要的水量更大，你怎么办呢？对不对？所以这些呢都是问题。那稍等会儿咱们再看看美国总统或者叫当选总统 Donald Trump 和加州的 Newsom 他们两人的口水战。今日话题。欢迎您继续收听由钟迅和高宁为您主持的今日话题。这段时间跟大家讲的呢是洛杉矶的这个野火啊，引发了许许多多的思考啊，也就是说加州这个干旱的情况，然后这个高温的情况，导致于最近这几年野火是不断的一次一次的发生啊。那么前2年的时候呢，是北加州比较厉害，包括这个 Napa Valley 这些地方，天堂市那个地方，整个的恨不得一个小小的城市都给烧毁了哈。那时候呢，好像我们还觉得离我们比较远，我们在南加州，但是而且那个它离谁都很远，对，因为它是在林子里有这么一小块地方。你说它烧在旧金山了，那就问题不大了，对。所以这次你就理解为烧到旧金山了，没错，烧到家门口了嘛。对，所以呢，现在的情况其实那个时候就应该引起警惕，因为我们南加州的这个，比如说是干旱的情况、高温的情况，比北加州一点儿不差，甚至更有甚者哈。所以呢，但是总以为不会烧到我们这个家门口来，结果没有想到这次真的烧来了，
而且来势汹汹。这次的这个不管是财产的损失，可能人命的损失不会那么大哈，因为做的准备工作比较好。你看十几万人都已经要求立即撤离他们这个可能会受到影响的这些区域了，所以死亡人数会比较少，但是财产的损失一定是有史以来大概是最大的。对，那好，那么接下来看一看这方面引发出来的政治一个争斗吧，或者在这个政治上面的一个相互的攻击。刚才提到了洛杉矶的市长 Karen Bass， 再看看州长纽森和当选总统 Trump 之间。那么 Trump 一看到加州出现的叫做灾难性的火灾以后呢，他马上先指责 Newsom， 他说：“哎，我当时曾经说过，要做一个什么呢？叫恢复加州水源的宣言。你为什么不签字？什么叫做恢复加州水源的宣言呢？那 Trump 意思就是说，他说这个事儿呢是让北边，那就是北加州嘛，或者再北一点啊，北边地方呢，华盛顿啊什么的，北边的地方呢，比如说下雨了，那地方雨水多嘛，我们把它想办法储存出来，然后运送到这边来。雪化了，那是大量的水运到这边来，然后解决加州的旱情以及加州的野火的问题。他说纽森呢当时拒绝了，为了是保护一种鱼，这种鱼呢叫 smelt， 这个鱼不是很大的一种鱼，我都没听说过。我也似懂非懂，我还去查了一下，叫胡瓜鱼，中文叫。那我也不知道超市有卖的没有，咱们不管了啊。他说为了保护这种鱼，为什么要保护这种鱼呢？出于对于生物生态环保的考虑，这种鱼啊，它适合在比较浅的水里面生活，所以你如果大量的水滚滚而来的话，会影响它。是不是这样？咱们不知道啊。但是现在呢，当选总统川普是这么说的，他说就是因为这个原因，他叫纽森的时候不叫纽森啊，他叫纽扎，Newsom，这是说他是人渣呀，这是用这个说纽扎。然后那么接下来呢，纽森这边就回了，他的发言人就说：“哦，你说的那个恢复水源宣言，说我们拒签嘛啊，在哪儿呢？没这个文件，我没记得有这么一个文件呢，你拿出来给我看看。”好，这是一个情况。接下来呢，在竞选的时候，川普也说过，那时候还没投票呢，他说他要。对加州的水源的问题有个解决方法，叫做水龙头解决。对，那是怎么回事来着？大水龙头是怎么回事来着？他说要拧开这个水龙头啊，从北水南运啊，也就是说从北加州以上更北边的地方，比如说华盛顿啊什么的，甚至北到加拿大去啊，就是说那些地方呢有大量的多余的雨水和雪山上面融化的雪水。他说这些水呢基本上。在不管是温哥华，在加拿大和华盛顿啊都不需要，所以呢就是毫无意义的就流到海里头去了，不要了。但实际上他说我可以等于是把这个水啊当一个水龙头一样给它开，然后有个渠道就从那儿呢引到加州来，所以这样的话就给加州注入大量的水源啊，这样的话你不管是地下水也好，是你的水库里头也好，就不再缺水了。有这么多的水来，他说他要做这件事情啊，要把这个水龙头，一个巨大的水龙头要打开。他好像在记者会上说是多大呢？这个水龙头，比一个房间还要大哈，就是在这有比喻了，我想。对，他是这么说的啊。所以这样的话呢，可以给加州带来很多的水。如果要是真有这样的一个工程的话，我都觉得加州应该做呀。我们加州缺水不是一天半天了。他说之前他曾经提出来过，因为他不是说为了保护那鱼嘛？对，但是为了中加州当时水不够，很多的农作物什么的都开始限制用水啊什么的。在南加州也是一样哈，我们要从那个科罗拉多河去买水啊什么的。他说用这个方法是好的，但是到底为什么没有执行，反正现在不知道。那接下来就得算了，对，咱们接下来就是谁的责任了？对，就得查这个事儿了。还有一个事情。这个跟纽森也有点关系，他在2019年的时候呢，放下了一句狠话，或者叫做夸下海口，知道加州野火频发，所以呢，他要进行一个叫做野火预防的大型的工程。什么叫野火预防呢？就是还没着火的时候，没刮风的时候呢，先做一个东西叫做 fire
breaks，这个就是他们专业的人懂，比如说把某一些树给砍掉，造成一些比如说的缓冲的地带啊什么的，还有呢是故意的把某些东西烧掉，对，比如说比较矮的那些易燃的植被啊什么之类的，或者是甚至枯死的树啊什么的，把一些枯死的树啊给烧掉，就是在没有着火的时候，我先把它给烧了，这样嘛就烧出一些地方来。那么有了这些所谓的缓冲的地带，再加以防火沟啊，反正就是说他没有办法了。这些专业的人有办法。当然，这个需要东西，需要什么？需要人，需要钱嘛。得有人去机器，得有人开啊，这些车啊什么之类的，得有钱嘛。那么纽森呢，当时就说了，他说我有一个叫做35条计划或者35个地带区域。他说啊，我2019年发了这个话，然后到了2021年呢。我控制住了9万亩，9万亩这个很大呀，对不对？都做了这种防火的措施了。结果呢，美国有一个国家公共广播电台 National Public Radio， 他们的记者 Scott Rudd 就去做了一个调查，结果发现说纽森呢对外讲说他控制了9万亩呢，是夸大了690%，就是将近7倍的夸大。它实际完成的是多少呢？是11399亩。哇，算得这么精确，连那零头都有。这11399和9万，他说差的是690%。那老百姓还是要问呢，对，这个是不是这样呢？那要是不是，要真是这样的话，那是不是又要罢免呢？对不对？因为现在这火人也烧死了。豪宅也好，普通的房子也好，也给烧了。没错，对不对？没错，这次的这个影响太大啊！这次的影响的人数之多，然后有很多人呢，又是有影响力的，或者说是有话语权的这些人，他们的一个人讲的话，比你那个老百姓100个人讲起来加在一起都要管用啊！所以呢，这个事后的追责肯定是要有的啊。那然后这些，如果你要是在政策方面、在官僚方面、在这个环保方面，为了保护一种鱼，然后让这么多的百姓的房子被烧掉的话，那大家都会问啊，那这个到底是不是应该这么做呢？这个政策是不是应该稍微修改一点，应该更这个人性化一点，应该更保护民众呢？啊，所以呢，这些事情呢，事后。我相信一个一个的大概都会发酵，但是我觉得有一个更大的问题，就这火哪来的呀？是不是？到现在没有一个解释吧？没有。这么多场火的起因是什么？对不对？为什么一刮风就着火呢？那刮风的地方，咱们也听说有些地方还什么龙卷风啊什么，多了呢，也没听说到处都有刮风啊，对不对？芝加哥的外号是什么？风城啊，就是刮风的风啊。那怎么会？人家芝加哥一天到晚刮风，也没听说着火啊。咱们这干燥嘛，所以这是一个大的问题。也没有这个逻辑说只要干燥就着火呀，对不对？所以也没看到打雷啊，比如说闪电，对不对？把什么树给劈了，着了火了等等。所以这个还是一个大问题。但是对于我们老百姓来说，有一个更大的问题，就是如果我的房子被烧毁，该怎么办？那么接下来回答一点粗浅的保险方面的问题。今日话题。欢迎继续收听由钟迅和高宁为你主持的今日话题。在这个火灾当中啊，当然其他的灾害、自然灾害也是一样哈。如果发生这样的情况，如果您家里边比如说咱先不说完全毁掉这个房子，万一烧了一部分或者是毁掉了一部分的话，也有这个保险理赔的问题哈。所以呢，我们不是保险专家哈，所以呢，只能提供一些粗浅的和非常简单的一些常识性的东西。然后具体呢，您可能还是需要找这个保险方面的专业人员哈，向他们去了解一些情况。但是呢，一般来说是这样子，就是说，如果要是房屋在这次的火灾当中受到影响，不管是损坏了一部分还是全部烧毁的话呢，这个肯定是要打电话给你的保险公司，然后保险公司一般呢，他是会派一个叫做理赔人员吧，啊，他就来跟你联系，了解什么情况，然后要到你的家，就是去看去了解，你提供的文件以及你的这个家里边的具体的地址啊、情况啊等等啊，然后呢，他才能确定根据你的保单，他们应该负责理赔哪些方面的范围里头的东西，以及数额，还有整个的这个进程啊。据说，
最短恐怕也要几个月啊，最长的有的时候会达到数年，你才能够得到你全部的这个赔偿。但是呢，因为这次我们洛杉矶的这个火灾呢，是叫做在加州的紧急状况之内啊，也就是说，加州已经宣布这是一个紧急状况了，所以呢，这个处理的方式呢，就稍微的对那个受害人呢，就是受损人稍微有利啊。所谓的有利，就是在这种情况之下，一般来说，保险公司必须要做2件事情。第一，就是他一定要给你至少1/3的你个人财产的这一部分，要先赔给你啊。这是马上啊，马上立即给你。第二个部分就是至少给你支付4个月的你当地的那个和你的住房差不多大小的房租的钱要给你啊。这个他就认为说，可能4个月以后你的理赔才可能有一个最终的结果。所以呢，这4个月里头，你如果没钱，你要找个地方住都不容易。顺便说一下，我们洛杉矶现在几乎所有的旅馆全部已经满了。但是呢，政府已经规定，所有的旅馆不许涨价，不许涨价，这个就是典型的发国难财嘛，对，这是不可以的。本来是，比如我瞎说了，250块钱一天晚上，我涨800，对不对？我跟你讲，涨到800都有人住，对，那我干嘛不涨啊？对不对？但是不行啊，法律要求不能这么做，这个是应该的。我是说法律是对的，是应该这样的，因为当人有难的时候，那是不可能在这个时候趁火打劫。好，那么这个情况还没有看到什么报道。还有一个情况，顺便也提一下，因为有疏散令，你知道就有一些另外的人产生的一些想法，那就是抢。对，现在已经抓住几个，抓了好几个了。就是说，这个区疏散了是吧？那就说明家里都没人了，走吧，对不对？就到人家里去抢啊什么之类的，这些都我觉得都应该处以极刑啊。也就是说，就加重惩罚。就是在特殊情况之下，对，你比如你平时去偷个东西是这个，到这种情况下10倍的惩罚什么之类的哈，这些情况都是随着火灾而发生的。那回到这个保险，我也交涉过一些这方面的情况。你知道，一个房屋险呢，你光是这3个字，你这个头就嗡的一声，你知道吗？我跟你讲，那些密密麻麻的，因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房屋险呢，它非常的复杂，它有外面的、里面的。什么样的保的，什么的不保的，以及你这个房子，我们就随便取一个中间数吧。假如是60万，对不对？你说我保了一个房屋险，等我这个60万被烧完了，他再给我60万盖一个，不是这么回事儿。尤其很多的不是这么一个情况，是他只管盖外壳，对，有的是。你比如说把这个房子盖一个外壳盖起来，那是20万，那我这是随便举例啊，我觉得这里面特别的复杂。根据你的要求，保费的不同，的保的成分也不同，所以在这儿呢，还是重复刚才说的这话，就是先问专家。对，我们提供的是什么呢？我们提供的叫做媒体咨询，就是作为一个媒体呢，我们告诉你就出现这个1电话，2是填单子，对不对？先打电话，然后填单子，然后他派人来以后他怎么？你说马上要钱。那马上用钱，现在政府规定就是1/3给你，对不对？然后给你什么4个月的，就是这么一个情况。那么，如果你想让这个再进行的顺利一点，下面的这一个建议就至关重要。这是昨天我们接电话的时候，也是一个人听众提出来的，非常好，就是记录一切。你哪年哪月哪日几点几分给保险公司打的电话，写下来。谁接的电话，写下来；他在电话那边说的是什么，写下来；他派来这个人哪天来的，你打完电话以后，他哪天他来的，这个人叫什么，怎么回事，这些都是还相对的次要，重要的是各种照片呐，拍呀，这个房子的破坏的程度是什么样的情况，我填了一张表，对吧？我拿照相机、手机把这张表也拍下来，然后这个人他在我的面前做了一些什么记录，我给他拍下来，各种各样的照片，我家里的某些文件都给他拍下来，到时候在处理的时候，啪都拿，甚至你比如说疏散了，刚才说的住在酒店里拍下来，不是酒店拍下来，是那张账单拍下来，住酒店的这张账单拍下来，有些宠物送到叫做宠物收养中心去，那人家不是免费的呀，他给你一个账单拍下来。对，知道吗？到时候说理赔的时候，这些就会快速很多。对，
刚才钟迅说的那点比较重要，就是你跟那个理赔专家，就是保险局的这个评估员啊，对，你做了记录以后呢，你不是光自己记录啊，你要把这个讲话内容你要发一个电子邮件给他，告诉他说今天我们两人通了电话，或者你到我家来了，我们谈了以下几件事情，要把这个事情要告诉他。他答应了哪些东西？他说是比如说2个星期之后给你回音，你就把这些具体的东西要告诉他。这样的话呢，所谓空口无凭嘛。没错，因为是什么呢？因为你的这个理赔的过程比较长，每个人都是对自己的事情都是特别认真，但是对保险公司来说，你只是他的客户里边的其中一个，所以有的时候啊，这个。就是理赔的，就是评估你家里头损失那个人，有可能调到其他案子里头去了，所以后来又换了一个人接手你的这个事儿。那你跟他谈的一些东西，你如果没有跟他有文字的记录和那个就是电子邮件的这个记录的话，那后面那个人完全可以不承认啊，说你怎么说的，这是怎么回事哈？所以这个是至关重要。那好了，另外一个大家都特别注意的就是，那我从保单里头或者从保险公司里头到底能拿到多少钱回来呢？这个呢就比较复杂了啊，这个呢就要看第一，要看你保的是什么呀？对，没错，你保费交了多少？你这个保费的投保的范围又是多少？你涵盖不涵盖？你是只涵盖建筑重新建的一个费用，还是包括了你在重建的这个过程当中，外边租旅馆的这个费用，还是里头的这个个人的财产里头？也包括在里头等等，然后你有个人财产，你不能说哎，我家里头有10个电脑，有8个的那个肯定的，那你得有你得有证据才行啊，对不对？你不能说是就张嘴就来，这个肯定是也是不行的。所以这里头就比较复杂了。这个呢，专家就说了，你最好呢问一些保险，就是不是光问这个保险公司说哦，我赔给你比如说60万。然后你接受不接受？在这种情况之下，千万不要马上选择就接受啊！你最好是找1、2个就是外边的独立的这个就是保险业的人士来也帮你评估一下啊，看看你应该获得多少，最后才接受那个账单，最后才接受那张支票。否则的话，有可能你这个头脑一发热啊，有可能就会就等于自己吃亏吧。